在乡村狭窄的道路上，三车相遇是常有的事。JYE 车主伸手示意对方后退，对方也明白他的意思，两车齐齐往后退。看他们的操作是准备就在此地完成会车，不过此地的空间真的可以吗？惊险！前车的后保险杠离护栏居然只有1指之距，这技术简直强得离谱。后车也是一样，果然高手在民间。现在就看 JYE 车主能不能过去了。兄弟，来看一下能不能过。咦，这个太窄了吧，过不了啊！这个还窄，你们为什么不退回去呢？退回去退不了啦，那边没有会车地方哎，要不你倒回去让我吗？我那边更窄，比这里还窄。那你看一下这里能不能过？哎呀，我试一下吧。行，先试一下嘛。没办法了。